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今天让你们看个正经的大事啊，如何分辨一台压缩机是铜芯的还是铝芯的？今天干个大事，把它切开啊，直接用切割机把压缩机给你切开，看看压缩机的内部构造是什么样的。行动！今天就靠它了啊，是铜是铝，我们切一下你就知道了。先把这个压缩机切开啊，如果你们想看哪一个品牌，这家伙后面都有啊。哪个评论最多，点赞最多，到时候我就给你切一下子。哟，这不行嘛，这家伙还是个单排的嘛。好，拿掉，来了啊！马上把这压缩机给它切开，给大家分享一下压缩机的内部构造。压缩机它也分铜芯和铝芯，铜芯呢更耐用啊。我们今天做的事儿，可能对于厂家来讲不是很友好啊，但是对于老百姓来讲非常重要啊，因为老百姓呢。他只知道，哎，这个空调便宜，哎，为什么便宜？这回就能知道了。把它拿出来吧。OK。再过2分钟，压缩机的内部构造就要呈现在你们面前了，你们期不期待？奥克斯、美的、美博、志高、格力、春兰啊，想看哪一个？我们下一期有时间就安排你。好，不要紧，没用了呗。好，掉了。这也是我们拍视频以来第一次把这个压缩机给大家拆给大家看啊，因为很多人只对空调啊看什么铜管啊、电机看什么牌子啊，至于压缩机里边内部构造，大家对这个都不是很了解。这一次呢，所以我们就牺牲自我啊。我们今天锯的这款压缩机是 GMCC 215的压缩机，然后铜芯的啊，这款还可以，市场上流通是比较大的，相对来讲流通比较大的。你还拿个锤干什么玩意？你讲透明灯，人家也看不到。哎呦我天！哎，喂！哎呦我的！这款是正儿八经纯铜的，一点不开玩笑，确实可以。这2个师傅对，行了，我的妈呀，看到铜芯的就可以了。哎呦我天，非要再研究一下子。现在我们继续切啊，因为它只是看到了上面，我们把它整个的侧面给它切开，还在继续切的过程啊，稍微等待一会儿。这个压缩机，我的妈！2个狠人啊！锤子、钻子、电锤都用上了，我的妈！哎呦！一点油都没有。这就是压缩机的整个的内部构造。这款是铜芯的啊，还可以啊。正常如果是那种非常廉价的，它应该会选择铝芯的。这款可以。但是这款压缩机是烧掉了啊。小哥，这个压缩机才感觉怎么样？这压缩机还行啊，虽然价格便宜，但是人家还是选择了铜芯的压缩机啊。但是很可惜啊，这款压缩机由于长期缺油导致烧掉了，那确实有点可惜。要不然这款空调虽然它的这个材料用的比较少，但压缩机的核心部件用的还是可以的。下一次我们有机会找一个铝芯的压缩机拆开给大家看一下，让你们看看铜和铝到底有什么差别。然后还有后面的所有的空调啊，只要你们想看，小哥一定找时间拆给大家看。当然你们想看的，你们就在视频下面留言，哪一条视频点赞最多，咱就拆哪一个。玩的就是真实啊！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